各位观众，欢迎来到特战英豪系列影片，我是乖儿子。常常在留言区看到许多玩家问，到底要怎么练甩狙，怎么甩枪啊？没有错，今天就是要来聊聊这个部分。首先，什么是甩枪？甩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利用滑鼠的平移能力去把准心甩到敌人身上，而最看重的就是这段平移能力。当你在做这项练习甩动的时候，会吃到的就是手腕的控制以及后续的手臂。如何很稳定的甩动，找到适当的速度，就是必须长期练习，形成大家所说的肌肉记忆。那总有个练习方法吧？肯定有，我会建议各位到训练场标靶的地方，把准心放在最小圈，可以留个弹孔，然后看你要打第几圈，我是都打第三圈，接着就开始练习，开枪打第三圈，然后再把准心拉回来，重复这样的动作。对了，距离我会调成10公尺，比较好练，不然幅度太小。跟房的。One enemy remaining。哎，我这里是登房，登房，登房。西装。Spike planted。哎，那个下去。Cutting their vision。哦。Inside。好扯哦。One enemy remaining. They're standing. I have this bike. 还有。30 seconds left. One enemy remaining. 那狙击枪也能练一样的动作，反正你就想，有时候架枪，敌人不一定会从你的准心点走出来，可能会偏，这时候就要甩枪了。走不到。我们反了。又倒了，他被我狙两次，我快笑死。大巨刀。One enemy remaining。哎，这里，这里。Flawless。当然，前面是打标靶，你也可以到中间开机器人来练习，一样的原理，打完一支后，把准心拉回中间，重复这样的动作。难度的话，可以慢慢调整。我目前都是以高为主。这个是练习方法，必须不停练习去找到适合自己的滑鼠灵敏度啊。那滑鼠灵敏度就是看自己习惯，绝对没有一定要多少，因为也取决你的滑鼠垫大小啊。那常常有许多观众都会去参考一些大佬们的设定，强制自己的灵敏度跟他一样。我跟你说，真的不用。分享一下我的滑鼠 DPI 800，游戏内则是瞄准 0.23， 开镜 0.65。我的灵敏度算慢吧，曾经我也试着调高过，但真的不适合我。当然灵敏度我有动过，但我不会去动滑鼠本身，而是去动游戏内，给各位参考参考。总之，不论是滑鼠速度、手腕转动幅度，都是要长时间去找、去练习，想办法去习惯它。没有所谓的途径，就是要长期练习。以上关于甩枪的部分，一个短片，希望能让各位了解。练习方法绝对不是最好，但我目前就是这么练习的。而特战英豪的训练场，说实话做得很好，室内有着各式难度的机器人，室外还有飞天靶可以打，
相信我，每一天实战前就先开训练场玩一下，枪法一定有所提升。当然，对于游戏中还有什么样的问题，也欢迎留言，我都会亲自看过。如果真的没办法用文字解决你的问题，我就会拍成影片。最后，喜欢这部影片记得按个赞，点个订阅，分享给你喜欢特战英豪以及对于甩枪还不了解的朋友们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我是瓜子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All I know is I'm winning、yeah. Always knew I was different I knew it since the beginning I told them they never listen But now they see that I'm gifted、yeah. I really put in the work、Risking for my reward、yeah. Put my feet in the dirt And also water the soil、Eat pollens for dinner I'm screaming out give me more I know my future is brighter That's why I got